弘扬中华文化，彰显汉语魅力，感受非遗之美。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走进2021年汉语桥线上团组项目愉悦行重庆营。我是张小刚老师，今天很高兴同大家度过这一段时间。今天我们将给大家带来的是非遗音乐永城吹打。在上课之前，老师先请同学们欣赏一首音乐作品，这首音乐作品叫《春家》，李焕之在20世纪50年代创作的一部作品。乐曲以陕北民间秧歌的音调和节奏为素材，旋律明快，生动地表现了我国人民在传统节日里热闹欢腾、喜气洋溢、敲锣打鼓、载歌载舞的场面。那么在中国，这种演奏形式我们把它叫做西洋的交响乐团。交响乐团真正形成是在近几百年内，严格来说就是在维也纳古典乐派所兴盛的时期。一个完整的交响乐，它一般由5个组成，其中它就包括了弦乐组、木管组、铜管组、打击乐组以及色彩乐器组。弦乐组一般由小提琴、大提琴、中音提琴、贝大提琴啊这些构成。其中小提琴虽然有第一小提琴和第二小提琴之分，但本质是一样的。而木管组它就包括了短笛、长笛、双簧管、英国管、单簧管、低音单簧管、大管、低音大管等等。铜管组它就包括了小号、圆号、长号、低音号。另外打击乐组它就包括了定音鼓、锣、钹、吊钹、铃鼓、三角铁、雪铃、铃树、梆子、快板等等。现在的交响乐还包括了色彩乐器组，其中就有我们常见的钢琴、竖琴、木琴、铝板钟琴、排钟、管风琴、钢片琴等等。接下来老师再请同学们欣赏另一个版本的《春节序曲》，听一听这首乐曲和我们刚才所听的交响乐《春节序曲》有什么不同。
族的交响乐团规模依然宏大。中国的民乐团是中国近代发展出的一种依托于中国民族乐器并借鉴西方交响乐团的组成而建立的乐队。民乐团也叫做民族乐团、中乐团、华乐团或者中华管弦乐团。中国的民族乐团它分为了吹、拉、弹、打四组，一般专业团的人数大约在60到80人左右，其中包括指挥一人。中国的民族乐团它包括了四大类，其中拉弦乐器组它就有高胡、二胡、中胡、隔胡、背隔胡，其中以拉弦的胡琴对应交响乐团的小提琴、中提琴等，同时还引进了西方的大提琴及背大提琴来补充低音声部。民族乐团的弹拨乐器组它就包括了柳琴、琵琶、中阮、大阮、三弦等。弹拨乐器的大量使用是民乐团的重要特点之一。接下来我们看一看吹管乐器组。吹管乐器组包括了邦笛、曲笛、新笛、高音声、中音声、低音声、高音唢呐、中音唢呐、次中音唢呐、低音唢呐、低音管、唢呐和改进过的扩音声，对于交响乐队的铜管及木管乐器。打击乐器组它就包括了排鼓、中国大鼓、板鼓、堂鼓、定音鼓、小军鼓、大军鼓、小钹、大钹、西洋军钹、吊钹、小锣、大锣、风锣，以及泰来锣、云锣、木鱼、磬、梆子等等之类的。打击乐呢，它虽然运用了定音鼓、军鼓等西洋乐器，但大量中国特色也是民乐团所独有的。好，我们看了西洋的交响乐团和中国的民族乐团，这两者它有什么区别呢？由于民乐团交响化编制在中国音乐的历史上是不存在的，所以说民族管弦乐团还有在许多地方亟待改进。比如民族管弦乐的整体音色相较于西洋管弦乐要偏亮，缺少稳定音色合适的低音乐器。其次，由于音色难以融合，另外胡琴类乐器无纸板的特点，给整体音准造成了难度，而弹拨乐器点状的声线又导致节奏较难对齐，也使得民乐团整体和谐性受到了影响。但是增强整体音响的一致性又势必减弱各种乐器的个性，使民族管弦乐团的特殊音响色彩受到损伤。所以对乐团使用的民族乐器进行改革，需要在保持音色和加强统一性之间取得一个平衡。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看另外一种音乐。那么这种音乐它也是使用民族乐器来演奏的，看它主要乐器是什么。
刚才听到的这首音乐作品呢，是我们民乐当中的另外一种类型，叫吹打乐。吹打乐是中国传统器乐乐种之一，由吹打两类乐器演奏的音乐，中国民间俗称锣鼓或鼓吹乐。流行的演奏形式很多，有十方鼓、十方锣鼓、福州十番、常州丝弦、桐庐文十番、潮州锣鼓、泉州龙吹、浙东锣鼓、西安锣鼓等等。2006年，吹打乐系列被列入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那么我们吹打乐呢，它也分为了两大类，在演奏曲目和演奏风格上，中国传统吹打乐分为了粗吹锣鼓与细吹锣鼓两类。粗吹锣鼓它声势浩大，雄壮热烈，多用大锣鼓及唢呐、管、长尖等乐器。代表性的曲目有十方锣鼓中的《将军令》、晋北鼓乐中的《大德胜》等。而细吹锣鼓它常用主管主吹，并配以大锣鼓，有时吹中辅以丝弦。代表性的曲目有浙东锣鼓中的《万花灯》、十方鼓中的《满庭芳》等等。吹打乐的演奏它一般分为了坐乐与行乐两种，坐乐演奏于室内，而行乐演奏于室外，特别是道路行进。坐乐与行乐不仅方式不同，而且所奏的乐曲也有所区别。如西安的鼓乐，其坐乐每奏全套所需的时间很长，行乐一般只奏全套中的部分，所需的时间较短。另外坐乐行乐中的坐次队列也是有所区别的。以福建十方为例，其坐乐队列以吹管乐器辅以弦乐，在堂前里八字形摆开，所有锣鼓打乐呈一字形坐于堂后，而行乐队列排成两列纵队，锣鼓打乐在前，吹乐在后，不辅弦索。那么吹打乐它的特点主要有四个，其中第一个粗，那就是风格粗犷，曲调
少用细致装饰，乐队常采用粗吹粗打乐器。长，乐曲篇幅长大，尤其是作乐形式，常奏长篇大套乐曲，比如说有山西的八大套，陕西有内八套、外八套，而福建有五大套、五小套等等。吹打乐第三个特点，宏，音乐多表现宏伟壮阔、磅礴浩大的气势。最后一点，大，人数众多，常做大型的演奏。好，了解完我们的吹打乐以后，接下来老师请同学们欣赏这一首乐曲，听一听它的乐器是不是非常的有特点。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魔音电台。唢呐，中国的传统乐器之一，它的音色极为突出，声音穿透力极强。在一场音乐会里，只要有唢呐，其他的乐器就会瞬间黯然失色。它一响起来，能与整支乐队抗衡。所以被广大网友们戏称为流氓乐器。本期咱们就给大家盘点一下那些唢呐大神们在国外的表演，看得老外们都懵逼了。